成为人入仙，即回生，即回世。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入我，你都睡也生家，潇洒却寂寥。注不是的居口是力气的不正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朝直入如来，但得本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，也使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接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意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，日高行是如来宝藏，轻重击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要知恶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无碍，盈彻影相，一颗非我大空，波因果，茫茫道大。风并然，宛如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。是以门了取心，遁入无生，建立大丈夫，并会见。般若风息金刚眼，般若风息金刚眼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道成却落天魔胆，正法故不辞云溪路，龙象出踏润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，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共同如来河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空虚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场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。莫是说，说是莫。大师门开无庸舍，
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地。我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晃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事朝夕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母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20缘不着，一性如体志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构除尽光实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0事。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圣远兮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却令瓦解。作在心，养在身，不须怨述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善美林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重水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野干诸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愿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只须争。不是生生成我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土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灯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2正精进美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惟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债。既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挫。再欲行斩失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勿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未
会说，不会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泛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悟实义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亦无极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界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杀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拉响不游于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顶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古画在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渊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早旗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
佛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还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全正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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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